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利用 Snapchat 赚钱的案例。首先，我们依然先来看一下官网，大家通过这个轮播图就能大概知道这款产品是干什么的，是不是看着很简单的功能？接下来，我们通过表格的形式来看一下这款产品。大家可以看到，主要功能是地理滤镜设计，听起来是一个比较专业的词，其实主要功能就是比如你在自由女神像附近旅游，你就可以选择一个与自由女神像相关的贴纸，与你的照片融合到一起。有些小型的公司需要这样的滤镜，而这部分群体就是他们的客户。听起来一个很不起眼的一个小机会。创业者是如何发现这个机会的呢？在2016年3月的时候， Snapchat 发布了安虚地理过滤器时，他们发现很多小公司会利用 Snapchat 进行营销，但是却没有跟他们公司所切合的滤镜功能。于是他们迅速做了一个简单的网站，并在 FB 的群组中和一些论坛社区当中进行了冷启动推广，带来了第一个客户。当功能实现之后呢，是如何进行推广的？大家可以看到表格当中的，第一个是社交，第二个是付费流量，第三个就是 SEO。 首先说到在 FB 群组和邮件当中的发帖，还有就是向可能感兴趣的这种公司发送邮件。至于邮件地址是怎么来的呢？他们是做了一个自动化的程序，能够在网上收集这种对他们这种产品感兴趣的公司的这种邮箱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付费流量。当时呢，创业者只有250英镑，所以说只能以小金额的投放谷歌和 FB 的广告，后面通过不断的优化和迭代，达到一个比较好的转化率。除去社交和付费流量之外呢，他们还做了 SEO 推广，每周发布新的内容到博客上，从搜索引擎吸引一部分长尾的流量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他们的盈利方案。大家也可以看到表格当中一般是有4种的这种盈利方案，针对不同的用户群体制定了不同的价格方案。他们的利润率呢，在 60%到 70% 之间。其实整体创立的过程当中呢，肯定也会踩过坑，主要是下面的这2个方面。第一个就是说是关注的外部客户，第二个就是版权的问题。第一个坑，因为这个业务呢是围绕 Snapchat 进行的，那么一定要更多的关注 Snapchat 本身的用户，而不是在 FB 或者是谷歌等平台上去找用户。第二个坑，命名的时候图省事儿，带上了 Snapchat， 但是当做大了之后呢，为了避免的侵权，就不得不去改名字，去掉 Snapchat， 带来了一部分的品牌的问题。我们总体总结下来的话，就是说，如果说你围绕大的平台设计小的产品，解决用户的痛点，可以比较容易的获得用户。如果为这种小的企业设计这种工具，其实流量不是很大，但是也可以获得不错的收入。其实有很多优秀的案例，简单给大家列一下，有兴趣的朋友呢可以自己研究一下。我把它放在下面的整个表格当中，大家可以看到有非常多的案例。我简单说一下第一个吧。第一个这个歪脸就是头像的加微，这个创建人呢是个92年的小伙子，目前身价已经5000万。他做的都是与这种工具类的，主要是这种微商类的工具，因为微商他们对于这种几十块钱的付费，他们非常愿意花这个钱的。他后面又做了很多的这种小的工具，现在呢就是外加2辆的豪车。然后第二个 QQ 呢，大家可能如果说接触过的，肯定都用过 QQ 头像啊、签名啊之类的这种的。我看了一下这个网站，现在应该是已经关掉了。第三个呢，就是智行火车票，抢火车票的，这个已经非常熟悉了。当时这个智行火车票呢，是以1亿元的价格卖掉了这个盘子，然后这个产品呢，只有2个人做出来的这个东西。然后这个慢买，就这比价网站的这一个，它现在每个月呢是上百万的流量，大家可以自己去打开网站，通过一系列的查流量的一些工具可以进行查询。其实我之前分享过很多这种赚钱的案例，当然呢，这些视频可以说是鸡汤，也可以说是
可能很多人觉得是胡说八道或者是毒药，但是呢，我希望通过这些鸡汤能够让你从中有一点点启发，希望能够举一反三。其实很多东西呢，没有人会去教你，还需要自己去尝试摸索，最主要的去实战去干。你如果不落地的话，你看视频介绍的这个过程看的是挺简单式的，但现实实践起来的话是非常难的。因为有时候文字呢和视频是最容易去欺骗人的。我不希望大家看到的就是说看着像是很爽的视频一样，就跟这种爽文一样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所有的内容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。如果想与更多有想法、有成功经验的伙伴接触，欢迎加入生财有术知识星球。价格略贵，但是我始终相信，稀缺有价值的信息始终是小众的。圈子给予你的不只是别人挣钱的方法，更重要的是人脉。